谁盖世轩轩幽兰思音小酒窝的礼物，还有用户64961813433372的礼物，为你闪耀。还有平的粽子发箍。直播看直播要开直播提醒，不然容易漏看。谁开？我开吗？最近累了吧？最近我还好，绵绵累了。是那个小女孩的大叔，合着我俩的一个名字你都没记住是吧？好好好，你咋那么厉害呢？你还要看小女孩，不给你看。你谁都没关注，你要看一眼，我给你看一眼，我给你看一下我手。看一下手好看不好看？好。要走了。说要干什么去啊？拍剧。拍剧啊？嗯。他说的是整个。所以你。端午好，太喜欢看短剧，不知道叫什么短剧，太喜欢看那个美女了。出来呢，她两个样子都很好，我喜欢哪儿？我也不知道你喜欢哪儿啊，平安喜乐。是在学咩咩说话打你了，老大。他平时也那么说话。我去换衣服了，拍去了。短剧好看，但是要付费。是，确实。榴莲好吃，就是我不花钱，他不给我。在抖音上就能搜到，在抖音上就能看到。大叔吃糖糖，为什么看短视频要钱呢？哈哈，你这个问题问得好。深圳野生动物园，你们动物园进去看要不要钱？你买菜要不要钱？你买衣服要不要？上学要不要？坐车要不要？住房子要不要？吃饭要不要？这个问题问得真好，你让我一时无法回答。这不是宠溺的笑，这是无奈的笑。他问我短剧好看，为什么要钱呢？我也想问，为什么现在住房子要钱呢？看电影也需要付费买票，是啊，你去电影院，然后你说我要看电影，我要看那个什么叫什么《围城》《九龙城寨》。然后他说啊，你好，多少一个人多少一张电影票多少钱？哎呀，你说看电影为什么还要钱嘞？你别欺负我呀，你问他们去。你最好是啥？买菜的时候，买水果的时候，有个电影这么演过，一个稍稍长得稍稍有点胖的，然后也就说啊，你这西瓜怎么卖啊？然后人家说西瓜多少钱一斤？人老子吃西瓜，你还敢收钱？哎，你看，有这么个角色，就是年纪大一点的人看过那个电影。然后我记得那个卖西瓜的还曾经说过那么一句话，什么别看现在闹得欢，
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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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时候拉清单，哎，我不知道你们看过那个电视没，老子吃你几个烂西瓜还要钱。所以这个问题吧，你就不能问我，哎。小兵张嘎是吧，你们还真有看过的，还记得名字对吧，那里就有一个想要吃西瓜不花钱的，长得有点有点不瘦。嘎子老罗叔，胖翻译官。哎，对，我不知道那句原话怎么说的，别看现在闹得欢，然后什么什么拉清单。主播优秀，下午好。那个电视剧演的真好看，无限超越班，我记得无限超越班孙越去了啊。现在休息吗？啊，是我休息，这会儿我的戏放一会儿才到我啊。小心将来拉清单啊。对对对对，别看你现在闹得欢，小心将来拉清单。所以你这个问题啊，跟那个翻译官的问题有点像。那你问我，我也没有办法。说实话，这个又不是我收的，是那个制作方、平台方去收的。你们花的我也赚不到，一分我都赚不到。但是人家花钱制作的呀，对不对？你总不能让他亏本吧，不然的话人家图啥呀？做慈善吗？做慈善的话他可能就捐到别的地方去了，是这个道理不？咱把它说成短剧好不好？咱别说电影，你说电影也行，你别说它是小电影。什么叫你演的小电影挺好看的？我没演过小电影，知不知道小电影有一些特殊的含义？我没演过小电影啊！别胡说。你拍的短视频非常好，你这么唠可以，你说短剧也可以。你唯独不能说小电影啊。这很多人都明白了小电影是啥意思，你不用，你们不用在那哈哈。意思是代表啊，对对，你说的没错，我就不给你念出来了啊。反正我没演过小电影。小片子，小片子，你这我是没听过这个叫法，小片子。总感觉哪里怪怪的。手机又发热了。哎呀，又改，是让逼着我换手机呢是吧？脸长得可以，身高多少？身高185，勉强够用。看半天礼物没有感谢。那暖姐两个为你闪耀，新蕊的为你闪耀，古墓的戏曲帽，仲尼月亮的为你闪耀，姚之陶之瑶瑶的综艺和为你闪耀，李宗伟的为你闪耀，语言的为你闪耀。哎，又憔悴了。哎呀，这个吐又开始了。有时间多多休息，好好休息，感觉已经憔悴了。好，咱不憔悴行不行？咱别胖了瘦了，这个憔悴了。没有啊。谢谢傲娇小宋的中医，小安迪的两个棒棒糖，夜衣，小安迪的礼物，还有古墓的花之蝶舞。把我们放冰箱里，这儿没冰箱，这是学校。
竹海听风的为你闪耀，为你闪耀，乖老婆的为你闪耀，丢掉回忆的为你闪耀，栀子花开的棒棒糖。饰演短剧的大叔，嗯呢，是的。期待你下一部短视频吗？可以啊，13号就要上一个了。13号就要上一个了，我们也很期待13号的那个片子。那个是李李拍的，李李是专门拍一些甜甜的小恋爱的一个导演。谢谢小 K 熊和慕名而来的为你闪耀，陪在你身边的隆重登场，他去拍摄去了。短剧是简短的戏剧或者电视剧形式，通常在几十分钟内讲述一个完整的故事，也挺好的。是的，是的，它不会耗费你太长的时间。谢谢相濡以沫的三个棒棒糖。你是哪里的？我是中国的，大陆的，中国大陆的。咱都一家人，你问我哪儿的有啥区别呢？是不是？谢谢可盐可甜的帮我那个什么，那叫什么综艺？你觉得是不是？你说具体是哪儿的重要吗？我就告诉你，咱一个国籍的，就完了呗。还说啥？怕你是台湾的，怕我是台湾的。台湾也是咱家的呀，你在这唠啥呢？你境界低了，啊，你境界低了。这个叫浓媚脱毒红薯苗基地，你这红薯苗，你光种红薯苗不行啊，你格局得放大呀。怕你是台湾的，台湾也是咱家的，啊，搞清楚。谢谢慕名而来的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、六个综艺，搞清楚呗，这个东西你要搞清楚啊。他就是台湾的，也是咱家的。怀孕深处有青青，对，是的。谢谢琪琪本琪的粽子发菇。台湾省，对，是那省，那也是咱家的。你就听我这普通话，是不是？只要是咱这个大家的，就没什么毛病。看到真人了，口音是东北的，对，是的。你要过去卖茶叶蛋呢，那你得等他回来，然后咱们。进小摊儿进军过去，让他们知道什么叫做就是众多的美食。龙叔，你看到我没？我看到你了，阿音。阿音呐，我看见你了。你是台湾的粉丝，你把那个省字加上啊，你是台湾省的粉丝。谢谢子翼的为你闪耀和雅韵古墓的隆重登场。开东北哪儿的？不是，你是干啥？你是要到我家找我去吗？我这会儿不在，你问那么详细是为了个啥？你告诉我，是为了个啥？想看你推眼镜，可帅。剧里面已经没少推了，已经推了很多很多了。看着很年轻，为什么叫大叔啊？他们是因为剧里的那个称呼和角色。谢谢默默的为你闪耀。去过四川吗？是什么样子的？四川很安逸的一个城市，有现代化的东西，也有一些绿化很不错的一些景色。谢谢仔仔的棒棒糖。最近有什么新剧推荐一下？
啊，迷途啊，叱咤千金啊，还有十三号要上的白云深处有青青，都是新的。我是文莱的粉丝哦，文莱的粉丝。天哪，这是本人吗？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凌晨追完了迷途，最喜欢看你扮演的电视剧。迷途怎么看不了呢？能啊，怎么会看不了呢？这两天都一直都有粉丝在看啊。有青青，青为佳人。凌晨追完了迷途，好好看，我截了很多图。谢谢幸福快乐一生的隆重登场。嗯，煎鸡蛋的那一刻最帅。霍启川是谁？我不认识那个演员，我们拍完了就再没合作过，所以我也不认识他是谁。你会笑吗？我不是一直在笑吗？你是没看见吗？黄晓明像不像？我要像成那个样子的话，我天哪，那我早火了。我要那么帅，我早火了。煎坏了多少个鸡蛋？你胡说八道，我煎个鸡蛋还能给你煎坏？一个都没煎坏。要求越来越奇葩，我看出来了，确实要求越来越奇葩。你认识孙越吗？能不认识吗？那短剧拍的跟徐艺珍，我怎么可能不认识呢？看短剧的不看短剧的不都认识吗？啊，你说啊，你说现实认不认识啊？那不认识，因为我们没有合作过。你这个问题问的就好比就是你认识刘德华吗？我认识，是吧？你认识惠英红吗？我认识，但是人家不认识我呀。谢谢可盐可甜的熊猫粽子。还有无糖可乐的为你闪耀，你不要这么问啊！我跟你说，认识是我认识人家，不是人家认识我。坐等泡泡玛特，什么泡泡玛特？暖暖你认识吗？暖暖我认识。他去拍摄去了。有三十吗？有。我91了，怎么可能没30呢？谢谢傲娇小宋的闪耀星辰。于叔叔你好，我是小乐宝，因为我还是一个不满4周岁，只能让我妈妈打字转达，祝你爱的端午安康。你胡说八道，你4岁他能说出来这些话？你这跟我胡说八道吗？你演的电视剧太成功了，跟这个小姑娘演的这一幕电视剧太成功了，因为但我们没有看完，它有广告，好像免费版的会看不完，这是实话。你们拍的段子不错，认识每个人。老大今天中午抖音上看到一个人，他把我的头像当作你了，还说你不理他。啊，那我不能理每一个人呢，我不可能没理每一个人呢。就像你们试着，你们稍微试着去看一下这个弹幕，你们能不能读得过来，回复得过来？每一个人都理那是不太可能的。我就一天我什么事都不用干了，我也别拍戏了，我就理大家吧，就跟大家聊天吧。谢谢慢了冬色、陈以沫、不疼、可可乐、陈以沫、薄情。花之蝶舞，综艺女神花环为你闪耀。瑞月的综艺女，在什么平台上放啊？好像你在抖音都能搜得到，在抖音就能搜到。迷途免费的，我没见到，我自己都花钱看的，你问我免费的，我还真不知道。谢谢乌龙没有茶的为你闪耀和慕名而来的综艺，一只闲云中的野鹤的鲜花。搜啥？搜步步惊心，搜叱咤千金，搜这个，哎呀，
你要看啥，你要看啥他就搜啥，知道吧？实在不行的话你就搜鱼龙怕热，你看他能出来啥。谢谢花木生素的爱心煎蛋。我是几点开播的，你们有人看见吗？刚才我开的有点随意，我没看时间，有没有时间给我打一下。短剧就是质量不咋地，短剧有质量好的有质量差的，这个东西吧就像长剧是一样的，也有好的也有坏的，这都有，这完全看取决于你就是花了多少成本制作的，对吧？在成本上偷工减料，那出来的成品它就不会质量很好，这个是在各行各业都是这样的。为什么大家都是说我的东西是，做生意的人都说我的东西是真材实料呢？那就取决于你的成本。2:47，好好好，就完全取决于你的成本。番茄小说里有我的短剧，好，那我大家应该能看见。我家孩儿早上拿我手机给你拔群给你语音的，那早上的时候在忙我肯定看不见的。改变自己的粽子发箍，随风的为你闪耀 Miss 念的鲜花我想给你拍短剧可以不？这不是我说了算的呀，这是定人这方面是人家平台方定的，跟我没有关系，我跟谁演跟谁拍也不是我说了算的，所以你跟我说用处不大。大叔有个短剧是咬你手的片段，我不知道叫什么名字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，好几个都是咬手的。范琪就咬过，面面也咬过，然后步步惊心的里边那个女主也咬过，所以你说咬手的我还真不知道。这个剧不用穿西装吗？用啊，要穿西装的，只不过是我现在在休息啊，我干嘛要穿西装？我现在没有开拍，在办公桌底下蹲着的那个叫步步惊心，步步惊心可以搜得到，或者叫迷途，这两个名字都是他的。热，如果你把外套穿上了肯定会热，再把这些扣都给系上那就更热了。刷到的片段，那估计你看的就是一个免费的推送吧，它其实就是为了引流，让大家去充值去看它的那个全版。这个手真好看，素颜，我的素颜倒不至于，其实我现在是化了妆的，不至于，只不过我现在没开那个美颜。哎，对呀，我为啥不开美颜啊？我要，哎，开了，谁说没开？我是调的太低了，调的太低了。端午快乐！我上个星期比赛证书下来了。因为刚才来了个电话，这不是三爷吗？外号大叔，大叔只能算是个称呼，算不上外号。没素颜，没素颜，我这会儿都已经化过妆了。
哪里可以看完？能看出来我这是在哪儿吗？给你看看绿化，好看不？这是在成都的一个学校里边。是吧，挺好看的。好多好多学生。有人啊，怎么会没人呢？你没看见吗？这不都是人吗？而且现在应该是放假了吧。外卖贵，好好，这个吗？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啊，想看全剧，我爱你就像老鼠爱大米，一口一口咬死你，因为你不爱我。什么玩意儿？这两天高考。我把你短剧都看完了，过节放假了。什么时候拍新的？我现在就正在拍新的呀，就正在拍新的。要不我跑学校里干嘛来了？对，这个，对，这是女主的学校，但我不是学生啊，我是那个，就相当于那个老师教授，你知道吧？我演不了学生，你们听我的声音，我当个学生合适吗？是不合适？我可以演那种上课的老师教授。刚才那个叫什么来着？哦，我说，我说小乔，我今天给医学院的学生们上课，4点结束，待会儿一起回家好不好？然后他说啊，我一会儿还有事呢，我要先回家。我说嗯，好吧，那一会儿家里见。我属于这么个角色，你知道吧？跟学生没有关系，我学不了，我生不了，我生不了一点儿。后舍啥？你们要看风景是吧？给你看一眼。怎么样，成都的绿化，学校里的还不错吧？你可以给女主当老师，老师，别，可不敢啊，别胡说八道，这不等着疯的吗？什么学校？我也忘了什么学校了。早上大巴车把我们一起给拉过来的，所以。具体啥学校我也不。不是很有名。不是很有名。吓死我了，差一点说错话。他们在哪边拍呢？往那边走，那操场那里。好好好。篮球场那。卡了，高中还是大学？大学吧。哎，你好，我问一下，这是高中还是大学？大学。啊，大学。我看有的长得可成熟，有的长得可小，所以我也不知道他是高中还是大学。打篮球的男生们，打篮球的男孩子们，
声音好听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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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没穿校服的就是大学，哦哦哦，有道理，好像高中都是要穿校服的，他们都没穿，都穿的是自己的衣服，各式各样的风格。更何况这是成都嘛，大家更是那个，就比较潮流，比较新潮，穿什么的都有，有青春靓丽的呀，有成熟性感的呀，啥样的都有。呀、yeah, ，谢谢温馨家人的闪耀星辰，芳芳的花之蝶舞，云舒幺七二的粽子发箍，云舒幺七二的为你闪耀，薛的为你闪耀，谢胖的为你闪耀，我是小七熊没爱了吗的为你闪耀，瑞月送了一个牙笔囧囧囧，随风为你闪耀，改变自己的粽子发箍。与你同行九群的粽子发箍，花木生意。哎呀，你这是个。啊？太小了，找不着。你太小了，找不着你。带着他。我在这找人，我在这找了一圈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一二三那边走，我从那边就轻轻。我在这找了一大圈。那边就往上走了。但是人呢？人哪儿去了？怎么没看到面面？你走的，他走的。然后一看这，哦，对。这么小的一个。戴墨镜吗？我觉得。都行。耶，我俩刚才在那收出了冰淇淋。戴墨镜影响。买什么冰淇淋啊？因为我们看到那个冰箱里面有。买冰淇淋啊？那你看我这是啥？一个人够。我上去啊。好，就这样。我这是。我。然后他往我怀里这一躺，我直接加多少？什么的呀？我也不知道什么的，我就搜了一个冰淇淋。哦，正好给我手机降降温。我现在吃不了，一会儿吃吧。吃不了、啊？先把。不是给你吃的，我自己吃的。来，那一个包就完了。是我自己吃的。没事，你不给你手机降降温吗？里面还有冰袋呢，还不会坏。不，有点冰手，这是好像是干冰还是什么东西？冰的我有点厉害。哎，这是有。怎么黑了？这一件。这个衣服行不行？白的。白老师上不上班？白的行啊。啊，可以，没问题，咱们吃一下。刚才我看，谢谢一开始就可以。刚才有个粉丝送我礼物，你知道叫什么吗？牙笔囧囧囧。你把那个道具书拿过来。啊，对。口罩要不？啊，口罩。完了。我不在乎。看戏吧。保管牙笔，又做拍的，有点给他爆了。保管流氓。为什么不理我？我不说，刚才不是说了吗？我说他人太多了，不可能每一个都理的，理不过来。我是挨个理的话，我一天啥都不用干了，就陪大家聊天就行了。带宝大牙子，这是啥？这是三星牙龈疗养。看那面目搓的，能刷屏太快，老大不能一一回复。对。那个本车给你两个本车，那个车我能放那个。看长相怎么有点饿，这玩意儿说不来，有的人说我长得很反派，有的人说我长得很正气，这个东西啊真的很难评论。给你看，在那儿呢，小小一只。看棚，谢谢默默的闪耀星辰，丢掉回忆的牙笔囧囧囧，哎呀，哎，陈老师来了，谢谢陈老师的综艺你，重庆北的龙抬头，乌龙没有茶的牙笔囧囧囧。好久不见啊，好久不见，
昨天给我00后同事看你，他说你适合演反派。我都可以，我反派正派都可以。不要去定义，不要轻易的去定义，就是说啊，我适合演什么，我应该演什么，没有适合，没有应该，你就应该是那种咋说呢，就是让你演啥你就应该像啥。哥，你直接把我拖走，我没那么快晕，你先让我捂上来，然后我蒸两下，你等我，等你自己倒我，你等我松下力了，来，先捂着，别松。给你看一看一场戏。镜头你可以，演戏你不行，在这一讲讲，我操！转眼转锤死，直接拉走。不再反抗了，直接拉走。谢谢新萌的粽子发菇，培养可甜的亚比永久。大明星我不是啊，我不是大明星，我是小演员。大明星跟我没关系。对，是他的声音，英俊。你是新疆的，特别喜欢我。对啊。不是，我跟你说，你都不用藏到这儿，你在这儿，对他根本都看不见你。对。又在逗面面，我没逗，不是我逗的。给你们看他在干嘛。来来，这边人都得让一下，这个车反过来，来一会儿走开。来来来，给你们看。这来人了，别拦我。给你看一场半场戏吧，一个小碎场。来，三二一，走。上。好 ，OK。好。真相声啊，这个我听到了一个我是那个快去救，没到我救呢，没到我救呢，我晚上才到，我去救人。大家不用担心，刚才绑架他的是摄影师。刚才绑架他的是其中一个摄影师。来了。来，准备了，来，三二一，走。好，停。停，哎，多一下不能有。没事，导演喊停他就不敢下手了。这天还在拍，演员不容易，知足吧。还没到那个七八九月份去演那个什么穿毛衣的呀，穿羽绒服的呀，那种还没到那个时候呢。而且冬天的时候，有的时候女生就穿个小短裙拍。黑色车。为什么要反季演？不是反季演，是都要演，但是只不过碰巧有那个情节。这些姐不是淑女，显微镜的为你闪耀，兔宝宝宝宝兔的为你闪耀，阳光的亚比熊熊，可盐可盐的熊熊熊。又给偷走了。好。好，你
然后他脸一挣扎之后，就顺着你才一米五五呢，人家一米六二。来，准备，来，过，来，人家一米六二啊，不要胡说八道，什么一米五五？婆子给个小毛蛋啊，挺不错的，给个小玩意儿了，笑人。什么呀？你这普通话不太好呀。他多高啊？他还一米六二。一看你就是新粉丝啊。他的身高你都不知道，满评论区都是他的身高，很多都是一米六二，有的是我亲自回复的，有的是其他的粉丝回复的。下课铃响了。哦，是的，你们听出来了吧？是在学校里。什么东西吧，都是有个对比的。你就像他前一段时间有个杀青照，我说哟，怎么这人看着你挺高的？他说可不是嘛，因为站在我旁边的人矮呀。他平时站在我们这些男主身边，不是什么一米八就一米八五，要么就一米九零的，他可不就显得矮吗？别说他了，你就换成其他的一米六二的或者一米六五的站在旁边，他也显矮啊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需要群演不？演员不归我管，我不负责招演员，我是被招的，我是被招的那个，我又不负责招演员。给你们看看，你看看，如果我要是这么矮的话，是不是就显得他高了？对不对？我的头好炸！可能刚才那个拖你的时候，你的头往后靠的。嗯。这阳光太强了，看不清的。我都看不清我自己，光强了呀。大家都要去。没事，吃完瓶防亏。嗯。对，我在旁边。大家都要去啥？大家都要去啥？要去救你。有的让我救你，我说不行，我得等到晚上才能救呢。导演不让我救，让我在这看着。出汗了，嗯，那边有腹肌男，我操，两个贼远，我就看他的八块腹肌，体脂肯定巨低。看腹肌男，嗯，我帮你把微信叫过来。现在没了，不在了，本来有两个光着膀子。我追过去，我问他同学，刚才那两个有腹肌打篮球的在哪儿？我过去问去。他要看腹肌男他。我居然都买的抹茶。你也知道我喜欢抹茶吗？他要看八块腹肌，我给他找找去。一下一场，大哥一刚扔手机，求生都舍不得扔，我操！但是假手机那绝对八百扔，我操！是吧？你不就是腹肌？我没有。大学，成都的大学不是成都大学啊、哦，这个的要给加上啊、哦。我没说这是成都大学，我说这是成都的一个大学。虽然说是汉语就博大精深，但是我觉得你应该能听得懂。腹肌呢？茶百道，
我不知道是什么大学，我还得跟你问。不行啊，我看人家打篮球旁边还有女的在那儿等着呢，万一我给你搭讪去，搭到人家有女朋友怎么办？这个肯定有腹肌，就这个离咱最近这个。我让他，我让他把衣服脱了给你看一眼。哥们儿，哎西，你不看吗？我让他脱。你滚呐！歪上。是我爹，你们是不是忘了我东北人？东北人社交属性这一块是点满的，这个技能点是点满的。谢谢忘情水和花蕊的为你闪耀，王小倩的为你闪耀，莫问的粽子法菇，阿卷的为你闪耀。哗哗一顿闪，帮我姐看看你的照片，小公主，那你看吧，他们我发的作品里面好像有那种照片的抖音，好像最近一个应该就是前一段时间杀青的那个。你说，你确定不在崴一勺？啊？可以来合照吗？跟谁合照？你在哪儿啊？我给你合照啊！你来，咱碰上了我就给你合，一点不拔下。妹妹把。停袋，我要换头吗？换头。那你看我吧。哎，我的手机支架呢？啊，这儿呢。这好像是干冰，所以我刚才不太敢摸它。那你看看是干冰还是啥？不行，我手挨着它会有点痛。你敢别摸？好像是干冰。职业技术学，对，我是个短剧演员，对对对对对。后面的霸王茶几啊，那不是，那是霸王茶几的袋子，里边装的东西的。霸王茶几别的不说，它那个袋子是真的不错。什么东西呢？拿着它。谢谢刘奇娟的为你闪耀，玲姐一月的为你闪耀。哎，有点热呀，我这块儿，是因为温度上来了吗？吃点冰的就不热了。
看一下贪吃的小孩儿。光给会儿，这会儿头没改完呢是吧？这光，这光太那啥了。大白光，大白光锃亮。四十？没有，我都91了，你还40呢。我爸妈我跟你说的是，我刚绑架的话，我就上面装停车门。绑架刚才捂嘴了。谢谢玲姐音乐的为你闪耀，刘惜君的为你闪耀，努力的鲜花。来到我身边出了吗？没有，没出呢。手持风扇，没有，也没有。怎么那么像什么演电视的一个人？怎么这么卡？卡吗？是我信号不好吗？可是现在是满格的，要是上楼的时候有点卡，还有可能。来我教室吹空调，没有这个教室。哎呀，这个教室还真没空调。手持风扇没有，我还想买一个挂脖的呢，那个风力可能强一点，要凉一点。这不是我前两天看的那个短剧的大叔吗？你看了哪个短剧？除了皮了，没有这个短剧，绝对没有。成都今天算是好的了，都不算热了，说实话，就是有点闷而已。它真要热起来的话，也是很热的，虽然没有重庆那么热。没看名字，不过你的短剧我看了好多，嗯。真是怕热，汗如雨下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别人觉得有点凉、有点冷的时候，我会觉得哇，好舒服。端午安康，谢谢谢谢，你们也端午节快乐，至少端午假期快乐。有新剧啊？咋没有新剧？有抖音能看到好多明星。问题是，我不是明星。我就是个剧组边缘人物。我们是小演员。跟明星没有关系啊，是应该叫姐吧。喜欢吃粽子吗？一般吧，一般，不是很喜欢吃粽子。谢谢乔涵宝贝的为你闪耀，月心的为你闪耀，纯雪的棒棒糖，默默的八个加油牙，努力的一朵鲜花，刘惜君的闪耀，为你闪耀。你们在点赞吗？我刚才看点赞从11万突然蹦到了16万。
不菲的综艺里。你是香港那位演员吗？不是。哦，不是。你弄错了，你应该认错了。现在看短剧的不比看电视剧的少。没有，那我觉得看短剧的还是少数吧。暖暖，暖暖在这化改那个改装改头改发型呢。谢谢燕送的粘人小狗。短剧是真打还是假打？你这话问的，大家应该都是假打吧？很少有真打，也有，但是很少。看剧情需要。谢谢一桃的墨镜和花开蝶相伴的女神花环。你的小白呢？什么小白？现在还有那种插到手机上的小风扇，很小一区，很方便啊，那种啊，别了吧，我手机的电那不耗得更快了吗？我手机那不是更费电吗？正能量，正能量，什么正能量？罐子如沙子。我是上次刷屏的，你还记得吗？有印象，对你的名字有印象。送的礼物，他在写作业，好好写作业去。小暖暖，小暖暖在那啥呢？大叔认识思伟吗？思伟弟弟，我肯定认识啊。你们应该，我在他评论区还嘚瑟过呢。啊，思伟弟弟，我在他评论区留言呢，怎么可能不认识他？好多人在西安拍，是的，因为西安拍短剧的制作公司特别多。我主页上还发了上次视频，哦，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。对他，你怎么知道哈？换衣服了。人、陈、头、形，人头形都很帅。这个文字我确实有点没太看清楚。嗯，把那该死的自拍杆放哪儿去了？是智商，他说你人和头型都好看。哦哦，那怪我了，怪我了，我没理解到，我没有 get 到他的点。哦，这儿呢，来导导。清晰度怎么设置来着？哇，这是清晰度调高了。
谢谢肖像披靡的为你闪耀，傲娇小宋的龙抬头，以诚相以诚待人的为你闪耀。有没有可能我第一个字不念肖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众所周知，我是个文盲，好不好？众所周知，我是个流氓。不，你找啥？一个王，王字旁加一个肖，念什么呀？十二生肖的肖。对的。快去吧，他们还得找地方。还都不知道在，还不知道在哪儿拍。你这快去吧，去哪里？我以为就等你了吧。谢谢傲娇小宋的龙抬头，以诚待人和飘落尘埃的为你闪耀。今天不喝古茗奶茶，改吃抹茶冰激凌了。怎么看你都顺眼。啊，他在呢，他这会儿在呢。全化了。哦。相差五八杠二，没等你开门的还是你俩的，去的。我俩的。来啊。他找完去了。他找好找好地方了，但等着开门呢。这个。啊，等开门呢。嗯。拍了。这会儿。八杠二，我俩的。嗯，还是你俩。就去刚那坨儿，还有一场留下了。你就坐那个。和我说，不是等开门的吗？是不是私屋我说？你俩从面试教室出来以后，楼下那一栋，先把那一场排到一场，然后我们开门了。所向披靡，哦，所向披靡是这个所呀？啊，给他先说一下，你俩是那个，我居然都不知道呀。当然不是这个锁。哦，西安它是70-2，70-2，70-1。他衣服是啥呀？他自己的还是啥？他自己带。他自己带。好好吃饭。我又好好吃饭。现场教学自己的名字，轩轩，盖世轩轩。没想到一个大男人喜欢吃这个，大男人不能吃冰淇淋吗？大叔吃什么？抹茶冰淇淋，你要不要？抹茶的。抹茶红豆，小朋友吃的，我也是小朋友嘛，我妈觉得我是小朋友，我妈还觉得我不懂事呢。说我没长大，还给人发脾气，不是小孩才发脾气。啊，我一出去工作，我妈就拿我当小孩一样说：“要好好吃饭呐。”
你要早点睡觉啊，不许啊，不许熬夜啊。都是这样的，那对呗。那为啥我不能吃冰激凌啊？凭啥呀？谢谢程老师龙抬头。对，我是个小演员。大叔是20后吗？20后，我不是。我懂那个动作，你不懂，你啥也不懂。懂啥呀？你懂？我已经记上了，哼哼。很正常，有的人吃的，我不说嘛，有的时候演戏也好，一个人的长相也好，声音也好，穿着也好，演戏的风格也好，包括吃东西喝东西，每个人的品味都不一样。你不喜欢抹茶，他就有的人喜欢抹茶，有的人喜欢巧克力，有的人嫌巧克力的太甜了，很正常。谢谢你的提醒。领子上是什么？哦，你说这个吗？这是个标志啊，能看见吗？是个小细节，是暖暖的那个大叔吗？是的，因为我很少很少吃冰激凌，非常非常少。我整个夏天可能吃不了几次。谢谢5月10号的为你闪耀，依恋和刘小健的为你闪耀。我今天晚上不吃饭了，好吧？行不行？我吃完这个，我今天晚上不吃饭了。我恋爱脑，跟我读恋爱脑。不是念，谢谢无可不谈可可乐，3个为你闪耀，哐哐一顿闪耀。我吃过了，这是我晚饭。刚才不是有人说吗？演员不能吃冰淇淋，我说好。我吃了这个冰激凌，我还不吃饭了啊！这热量不就弥补回来了吗？小心拉肚子，不会，我是猪肚子。经常别人拉肚子的时候，我不拉。知道是寒凉的东西啊，但是我热呀，你们不热的时候我热呀。你的冰激凌不给暖暖吃，我拍戏去了，看你吃冰激凌我也下楼去买。哼，你肝火旺好像是吧，那我就不知道了。吃完留一口给我。
慕名而来。幸亏这会儿大婶不在，你知道吗？大婶在，他肯定也查了。带了几套衣服？给你们尝尝，给你们尝尝，给你吃一口。哎，吃不着，吃不着，吃不着。播多久？47开了，13分钟加16分钟，已经播了1小时19分钟了。抹茶冰淇淋。我是真的怕热，我现在觉得就是吃这个东西的时候特别爽。谢谢喜的两个粽子化菇，李虎的为你闪耀和西西的综艺你。谁稀得管你吃啥，真自恋。我没说你们管我呀。我没说你管我呀，我只是告诉你我在吃啥。是有人问，所以我告诉他我在吃啥。你看你这个人脾气怎么这么大。刚才有人问我说，老大你吃什么呢，然后我说我吃抹茶冰淇淋呢。不要那什么，这么大的火气嘛，大热天的。陪女儿上舞蹈课，这么热上不到课也不容易啊。吃个冰淇淋吧。我们要做个情绪稳定的人。你还敢吃冰淇淋？刚看完你虐女主，我还没缓过神儿，你竟然在这儿吃冰淇淋。我虐女主？我虐谁了？我最近演过虐剧吗？我最近好像没有也虐过吧。稳定不了，稳定了容易有结节。我跟我没关系啊，跟我没关系啊。老爸，你等我一下哦。好的好的，等你一分钟。不管你干啥去。那不是稳定，那是无处发泄。这个就由你们自己来评定了。今天收工了没有？我只是中间有空场，又不是每一场都有我。我就不一样了，我到处发泄。咱家盖世轩轩也是一个盖世小魔头啊。晚上不开，晚上我的戏比较满，所以晚上应该开不了直播。谢谢山里猴子的为你闪耀。抓紧休息会儿吧，老大，晚上要拍戏。哦，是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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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干事小魔，小魔窝。又卡了，谢谢无名小卒送的你最好看。主播好，你吃晚饭了吗？现在4点，怎么会吃晚饭呢？我今天不吃了。这部剧你又是男主吧？嗯，是的。谢谢心月神怡的为你闪耀和综艺你。什么减肥啊？减肥我还能吃冰淇淋？我疯了！你的直播我是看完的，其他只看了10分钟，顶头了。你不会，我直播这么长时间，我以为你们都是看一会儿走，看一会儿走啊。谢谢所向披靡的为你闪耀。我吃完了，一大桶快吃完了。我小时候。我妈给我买大桶的那种大桶的那个冰淇淋，我一个人抱着挖，吃了很久，吃到凉的我脑瓜子疼。麻辣牛肉粽子没有了，藤椒牛肉的吃不吃？我不吃，我都不吃。我挖了一大坨，土耳其冰淇淋了。嗯，友军妈妈来了，谢谢友军妈妈的综艺你。有点。我跟汪小菲一点都不像啊。我不花钱养别人的老婆啊，而且我也没有王哥那么有钱。冰棍儿就不错了，今天真的是挖了一桶冰淇淋吃，太爽了！真的是快飞起来了，多少年没这么爽？多少？因为有的时候你不了解，你就比如说刚才我说的，那么一桶的冰淇淋被我挖吃，几年没干过了，玩儿啊！爽。不敢多吃，因为冰淇淋真的会胖，很容易发胖，这是实话。馋了吗？刚才真的是馋了。我每个月录这里10天，争取10天，努力突破15。刚才就是想吃个抹茶味的冰淇淋，我也没想到买回来那么大一桶。爽啊，真是爽，真爽！我不说吗？几年都没这么吃过冰淇淋，你这么放肆的吃过。谢谢一初心意见情难守的为你闪耀和小猴子李李的为你闪耀。我们已经播了一个多小时了，我们就不播了好不好？已经播了1小时27分钟了，我们可以下线喽。对，为了身材，不敢经常吃冰淇淋。我来就下线。你还没看到前天沈阳子呢，沈阳子刚送了我个礼物，然后我就已经要下线了。我说估计沈阳子一会儿又骂我，我刚来你就下。果不其然，就收到了他的私信。他好几回了，都是我一来的，他一来我就下。下楼，下楼，下楼。
拜拜，跟你们说一声拜拜拜拜拜拜。我这杂音太重了。